你的毛毡被子上扎了，我睡不着觉。黑兔子和水滴板，你选一个吧。那你不准掉毛。那被子粘毛咋整啊？好像真有，我马上去找。还得是我的床单子，雅朵星球夏季深睡被 Pro 2。它也是为你服务的床单子，小气鬼。看看你掉的毛怎么解决？它是喽。